一个故事，一部童话，欢迎来到童话故事会。在这个大家总把玻璃心挂在嘴边的时代，小编决定带大家看一个真正以玻璃心存活的人偶，希望大家看后能够有所感悟。宁静的午后，珍妮把祖母的骨灰盒放到桌子上，最后拿起一张照片陷入了回忆中。珍妮从小就寄住在祖母家，祖母是一个出色的工艺人，她灵巧的双手总是能制造出很多惊喜。珍妮最喜欢的是祖母送给她的玻璃制作的心脏。时间如白驹过隙，珍妮一天一天的长大，祖母也一天一天的老去。珍妮在祖母的教导下，成功的做出了自己第一个玻璃心脏。她把这颗心脏放入家庭的玻璃人身上，她不知道的是，玻璃人口竟然有了生命。祖母二人美好的回忆就是她的能量。祖母去世后，珍妮整理祖母的遗物，她把玻璃人口镶入了墙壁中。最后灯光开始闪烁起来，看起来是灯泡出了问题。在珍妮拿起手电筒去找新的灯泡时，玻璃人偶使劲地把自己的身体从墙壁中拽了出来。他蹑手蹑脚地想要跑到客厅中央去，要知道他可是一个最害怕黑暗的小公主。他想要站在客厅的中央，时刻提醒着珍妮不要忘记祖母，因为一旦祖母被遗忘，他就会没有能量，失去生命。可是人偶太过于着急，不小心把一个灯泡踢碎了。被引起注意的珍妮拿起手电筒追了过来，玻璃人急忙往前跑，却不小心在客厅里把心脏掉落在地上摔碎了。心脏摔碎的一瞬间，一缕缕回忆跑了出去，玻璃人闭上了眼睛，他现在已经没有生命了。珍妮跑过去紧紧地抱住玻璃人，他把祖母当年送给自己的那颗玻璃心脏放进了玻璃人身体上。玻璃人重新睁开了眼睛，他变得更加健硕了，因为珍妮的那颗心脏里储存着更多美好的回忆。珍妮得知玻璃人怕黑以后，把墙壁周围全部都挂满了灯。在她搬了新家以后，也在家里最亮堂的地方给玻璃人留好了位置。玻璃人站在属于自己的位置上，他的面前赫然树立了一块牌子，上面写着迪芙尼。故事到此就结束了。小编想说，逝者已逝，我们能对他做到最大的尊重，就是让他永远活在我们的心中。如果长生不老太难，那就让它永远活在我们的心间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。喜欢童话故事的朋友，关注留言并加转发哦。